耶和华，恁着感谢耶和华，因为伊是好，伊的主啊，永远伊的。就是请咱三个用圣诗，圣诗480首，发心大欢喜，主点身边。发心大欢喜，主点身边。虽然伫世界那阵天，最上帝何事满心欢喜，救主用宝血洗我清气，那我爱保佑，年日而乐。为我主耶稣赎罪功德，但我爱各样美丽快乐。为我主耶稣赎罪功德，请咱大家起立欢呼。
大山未行到，小山未有的内心已经是我。伊建立遮个天，设圆环伫深渊的顶面。甲海定着界限，予水无翻过伊的平衡。彼时，我伫遐做三骨头，日日予伊欢喜，常常伫伊的面前快乐。恁遮个囝打着听听我，因为接受我的道路的就有福气。听听我日日伫我的门口伫等。因为找到我的就找到我命，你做我的是害家己的性命。
顶源头，阮的爸，阮的上帝，为着阮大人每一日所承受一切恩惠，我要感谢你。也为着你永远的信实，阮感谢你。阮深信，无论伫阮逐天的生活，伫阮的生命中，啥款的健康，你拢会掌管阮的一生。感谢你，你从你的独生的圣子主耶稣基督，赏赐予阮世间人。伊用伊完全的听，用伊的宝血洗清阮一切罪，予阮会当得到洗清气，带阮对黑暗入光明，带阮对有限的生命到底永远的生命，予阮会当真做被上帝囝儿女，也予阮今仔日有福分，大家搁再一届聚集伫圣会当中，领受你满满丰盛的恩典。只是我们担心，为着阮最近阮的社会所发生的这些事件来祈祷。为着这些事件，人甲人中间失去了信任的关系，失去了安全感，也失去了彼此的疼痛。恳求你用你完全的疼怜悯我，用你的疼来修复阮这个社会中间所有的伤痕。我们为着受害者甲着因的家属来祈祷，恳求你。安慰伊心内痛痛，我也要为着迄个加害者，将伊交托伫你的手中，恳求你，你也挽回伊一切心思意念，都能到伫伊受造的起初的迄个好的关系。恳求你保护阮每一个人，逐日的身体健康，阮的心智健全，阮的心内清气，阮的精神欢喜快乐。也引带着阮伫地上的每一个脚步出入都平安，也引带着阮伫人生的路途每一个脚步拢合得着你的旨意，也保守着阮的教会，保守着阮每一个人，伫阮的社会中间，伫阮的教会中间，伫阮的家庭的中间安分守己，为主的福音兴起一切神的事工。恳求你伫阮的软弱中间的路途中间，让得着勇敢。也保守着阮伫困难的中间，犹原引导阮；伫危险的中间，因救拯救阮。我们让我靠你的圣恩，补偿阮一切的欠缺。只是我们从今仔日所有的聚会，一切摆在伫你的面前，恳求你，也让教会每一个兄弟姊妹，无论即时阮伫个到位，伫个教会倒一个角落，阮拢要来敬拜你。我要从今仔日潘牧师的讲道，交托伫你的手中。恳求圣神充满伊的嘴，愿伊的嘴所讲出来的话，拢予阮得着利益。也为着阮今仔日所听到一切的真理，栽种伫阮大人的心内，也予阮会当伫阮的生命当中，帮助阮活出好的轨迹，用阮的生命来延长你的性命。耶和华父上帝，你是阮的石板，你是救赎阮的主。愿阮今仔日嘴所讲的，心内所恳求的一切，伫你的面前拢得着接纳。我们的祈祷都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来求，阿门。